你是不能上来，不能上来就算了。怎么写就怎么好听美，要怎美？我 Hello，Hello，舌，不好。开镜头是整。啊，怎我就样？不妈太妈喜欢早在美。睡觉是不是？我在宿舍，学校宿舍，学校视讯，宿舍。学校宿舍为什么不能开镜头？我就刚喜欢早美。啊哈，你还可以再邀哎，有差吗？其他人，你不会把衣服你穿好，把镜头打开啊？有没有叫你不穿好？不是有素颜，你可以再邀另外几个吗？但我那个，你有哪个？我很害羞，你害羞什么？就是再找另外一个妹。我不要啊。好。什么叫我他妈？我是从第一个开始邀请，好不好？我操！真的，可是他刚刚说我不能加进去。哦，我怎么知道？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那你可以开滤镜啊。我可以看滤镜吗？可是这样要就是要找一下。啊，你快找呢！我好害羞哦。快点！够了，大家。好，我找一下，你先不要急。任性的人，没错。啊，我还好吧？我操，我雨乔姐真猛！够了，各位。啊，你到底神在经！睡我看觉？到神经元进来了，What's up, bro？有特效。哎，你不要等下那个什么特效打开都开好了，然后跟我说，我很紧张，我不知道讲什么哎，这样。你可以先跟我聊天啊！我现在甩锅给我是我的问题就对了，现在是我的问题就对了。不是啊，你就可以找他，你跟我聊。哎，怎么办？我会不会打开，然后发现他没有对准我的脸，然后我就尴尬。哎，没有人会在意啦。再这个可以吗？给我2分钟，这个人在唱歌吗？OD 会让 gay 上来吗？什么意思？是性别的 gay 吗？还是什么意思？可以啊，又没什么我不差。知道这个有没有那个呢？如果没有怎么办？我真的很尴尬，全部都抛弃了。大家已经都说大要概你多等很久久，我了？在呢，我上呢，怎这里么有办？不是你两210个个，人，你知道吗？你浪费1分钟，就浪费多少分钟了？好，不对，哎，那我用二折特效好了，好没？对不起大家，真的对不起。是你要对不起我，你怎么会哦，对不起大家呢？对不起，奥迪，对不起，这可以吗？嚯，这可以吗？干，这样很我丑要疯掉啊！我就没有特效没，完蛋！我觉得我会被截图，不行，我去换一个好看点的特效。干你姐，没有人会在意的。不是啊，你为什么不转我的行动？怎么不转你的线动？啊，你就没有拍得很帅啊？我站第一排还不够帅吗？我把你拍不够帅吗？那我等下认真看一下。我站第一排耶，怎样拍的帅不帅是站第几排的问题，是不是？是啊，草莓，好，好啦，感谢嘛，漂亮了，漂亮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谢谢。可是他昨天拍立得把我拍得很丑，是拍立得的问题，还是拍的人的问题，还是你的问题？是拍的人的问题，因为他把你拍得很帅。那我觉得那应该就是你的问题。好美啊，对美，好美，我就不好看美。现在是对的，现在是要这样就对的了。没有啊，你要称赞我啊，对不对我不要，我没有来称赞人的。？OK，好，好，怎么办？我想要让下一个进来，但我有点，我有点害羞。我就看我不讲话，你可以干嘛呢？
我就看底下留言。好，办，我愿意办办，让你当一下直播主这样子。当直播主干嘛？你说我要跟其他人聊天是吗？对啊。哎，没有没有人这么晚在化妆的，真的，底下不要闹了。别骗人啊！不是啊，他们叫我下去化妆，现在11点化妆是要去是要去干嘛？可以去夜店啊。啊，你又不去夜店。不要闹了，兄弟。你会唱校园吗？哎，要有校园找我。真的哦，好，我帮你跟我们学校瞧一下。真的吗？我很贵的哦。他们有钱，他们收学费收这么贵。他们收学费收的贵，不代表他们会想要付的贵啊。啊，没关系，我帮你瞧一下。他说雨桥很会桥，并没有。啊，你读什么学校？哎，干怎么那么多人要上来靠背？我读那个雾峰的那一间，朝阳。对，就是那边。我其实以前本来也要读朝阳的，那，啊，你为什么不来？因为你们学校太贵了。对啊，你看我就说很贵，而且它又很远。看你们学校是怎样？还有王美强，啊？哪里？不是有个王美强吗？有吗？我不知道哎。因为你不是王美。对棒没，棒对棒棒！不起没，不是王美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？因为你就喜欢王美啊。你说我吗？对。其实不是。只要美就好，可以不用网，没关系。OK，那我再加油一下。笑什好，好哦，么意思？笑是什什么意么意思？思？张云开好没礼貌，我哪里没礼貌了？还好吧？笑是什么意思？我真的无语好啦，你要下面一位了吗？了。对，我要上面一位了。好了，不好呀。拜拜。啊，你知道怎么把我弄进去我不知道吗？好好，拜拜，下次见。，OD 好狠，什么意思？哪里狠？